算命，你知道吗？你看，你命里缺我，所以说你以后要是不跟我在一起，你就完蛋。听说你们说我没有胸。现在有了吗？现在够不够？那朵，我每天早上起床照镜子的时候都会想到你。这段时间你知道的，我每次看到好的东西，我都想给你。给我干啥？给你用。哦，没有。嘘，就等朵儿出来了。朵儿，朵儿，快出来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啊，好痛！啊啊啊！啊！朵儿，这个男人是谁？是我的小老婆。不不不，我说这个男人是谁？那个我不认识。那我徒弟嘛，笨蛋。那就尴尬了。你知不知道咱们有一个共同好友，丘比特呀？月老听了看。啊？你在干嘛呢？抓娃娃呀。抓娃娃？抓得到吗？抓得到呀。那你抓一个给我看看。然后孤单被吞没了。笨蛋，我教你。看，还没看见。